公司台语台要推出新的电视电影故事剧学啊，内容改编婚姻真实的故事，佮结合保育类的动物被塑造的议题。今日伫咧台北办首映会，先带大家来看精彩画面。 保育鸟类扣下，大部分拢栖息伫咧婚姻馆翠顶村。今仔国际野鸟协会啊，毛甲联动呢，等返片来通过，咱这个所在就真有机会变作生态保育地啊。公司台记台台记有影，佮新出第3部电视电影《故事扣下》，甲关注婚姻在地故事，结合保育类动物扣下，也就是巴色鸟，甲守护乡土等等议题，用电影的手法来呈现。 这个 Q 哈就是巴色鸟的意思。逐摆伊若是拄到这个敌人的时候，伊拢为伊的收的反方向去飞，是安怎？伊要顾伊的收，要顾伊的领地，吼，这都是符合这出电影伊的精神。这是一个很符合台湾在地文化，不管是它在地的风景也好，因为他们家是做茶的，哈，就是结合在地的景观，还有政治的抗争跟人文。为着钱出袂家己各种种代志，我做袂到。啊，你叫是扣下会当叫全村的人。安尼地是阿爸留落来呢。阿爸，伊唔是你阿爸啦，我这是后生诶。 这出用电影规格翕出来本土戏剧，剧情对百年地厂的故事讲起，描绘村人面对开发甲环境保护，要安怎来做选择。规出戏90分钟，演员黄定辉、郭武伦等等，拢用全台语来演出。10月30暗时9点，伫公司台语台来放送。记者陈亚文、张学水台北报道。